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特斯拉股价在2022年8月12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8月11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889.54，收盘价是859.89，盘中最高价是在894.71。最低价是在857.5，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幅值是达到了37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收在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的下方。量，当日的成交量是2338.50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0.74 倍，量缩。KD 值开口不变，双线继续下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继续下行的走势中。MACD 快线下穿了慢线，并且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微小的红柱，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多头的趋势中进入到了一个深度回档的位置。好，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8月11日生成的这个 K 线叫做实体中红 K 线，是一个下跌的 K 线。它的特征是实体部分的涨幅在 2.5% 到 4.5% 之间，没有上下影线，即使有呢，也是很短。那这样的 K 线可以出现在 K 线图的任意位置，当然在不同的位置它的寓意是不同的。那8月11日生成的这根实体中红 K 线的位置是在一个多头回档的横盘中。那在这个位置通常是股价整理区间的洗盘，或者说是出货。那要看盘整完成后，股价是向上突破还是向下跌破。那在这里边我们解释一下，洗盘指的是将成本提升到这个位置，也就是说在低位的时候可能会有购进的多单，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可能会被卖出，然后会有重新进入的多单。那这样一来呢，将以前的这个成本价提升到了这个位置，所以我们叫做洗盘。那洗盘换手之后向上突破，那我们把这个区间叫做洗盘。那如果这个区间是出货，就是说在这个区域呢保持股价横盘，对，然后待出货完成后，也就是大部分叫做低位的成本仓卖出之后呢，股价在下跌。那一旦后续股价下跌呢，我们把这个区域就称作叫出货的区域。好，以上呢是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分析一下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8月11日走势的预测。那第一个预测的可能是股价会出现横盘，收盘收在886，在这个位置。那它的条件呢是股价在盘中是不可以跌破870的。那另一个可能呢是股价会出现回档，收盘呢会收在854，在这个位置。条件是在盘中它的股价是不超过890。那在8月11日实际的收盘是在859.89，与第二个可能的走势基本是相符的，出现了回档。那并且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是收在了5日均线值的下方，收了一个中红 K 线。那通常对于这样的一个单一 K 线而言，后续
股价有可能会续跌。对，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先来分析一下股价的下行。那如果股价在8月12日出现下行，它的目标依然是要跌破下方的20日均线值和我们会看到在这里837的这个水平线。那跌破837这个水平线啊，它将瓦解这个一星二阳的上涨的动能。那如果是跌破20日均线值呢，是为了建立下跌的动能。因为我们会看到股价一旦跌破了20日均线值，那下方是比较空旷的。那现在呢，我们会看到在8月12日这个20日均线值和837这个水平线即将重合。那在这里边啊，将形成一个强支撑。对，好。那么我们说，如果这个强支撑被跌破，那下方的目标我们认为将是785。那785我们会看到是这个一星二阳，如果我们把它合并，这是一个长长的上涨的绿 K。那如果股价下行，目标一定是要回补，也就是说吃掉之前的这个长长的绿色的 K 线。对，那它的目标就是785。当然我们说一旦跌破785，它一定会回补下方的这个缺口。我们加一条水平线作为标志，在785这个位置，它将是如果股价下行，跌破了837这个区域的支撑，那它的目标将是奔向785。当然在这期间区间内啊，有一个支撑就是818，是这个7月28日 K 线的最低。好，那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下行。那我们再来说股价的上行。股价如果在8月12日出现上行，它的目标将是站上892这个水平线，依然是这个目标。那站上892这个水平线啊，将会瓦解。我们会看到在8月10日生成的这个吊人线，站上892将瓦解这个吊人线的威胁。因为吊人线的出现通常预示着股价后续会下跌。我们会看到在紧跟着吊人线后一日的 K 线即出现了下跌。所以它如果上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要瓦解这个吊人线的威胁，就是站上892。好，那如果能够瓦解这个威胁，站上892呢？然后目标将是上方的915这个前高。那说如果站上了915呢，我们说将是向上突破了这个盘整区。那我们在刚才 K 线信息解读的时候说，这个区间是叫做一个洗盘和出货的一个区域。那如果股价后续再站上915呢，说明叫洗盘成功。那洗盘成功呢，股价将会迎来上涨。当然再向上，我们说如果站上940这个前高，那股价呢将会建立一波新的上涨行情。好，这是股价的上行。那我们现在来总结一下，向上突破915，可以认为是洗盘成功，会迎来上涨。那它的到达这个915之前的压力呢，就是892。那下方呢，跌破837，或者说是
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那叫出货成功，会迎来股价的下行。那在这之前的支撑呢，我们依然保留850的这个水平线，也就是在这个位置。那如果说股价既不向上突破，也不向下跌破，那我们认为在8月12日，股价会继续在892到下方的850之间，在这个区间内继续横盘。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8月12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首先说到来的压力位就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我们测算是在851到871之间。那我们说这个5日均线值啊，它包含了前一日的收盘价，所以对于8月12日来说，5均值的范围既是压力，也同时是支撑。好，那么我们继续再向上说，接下来的一个压力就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在879到886之间，在这个区域。然后是前高894和892这个水平线之间，这也是一个压力区间。当然再向上就是915，是8月8日这个 K 线的最高。好，我们再来看支撑，支撑当然首先到来的也是5日均线值，是在851到871之间。那5日均线值呢，也包括了前低，前低是857，对，这是第一个支撑区间，851到857。好，那接下来的一个支撑就是850，也就是前一日再前一日8月10日这个吊人线的最低。然后第三个支撑区间，在这个位置我们会看到有837的水平线，有当日新生成的125日均线值是在834附近，然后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在834到841之间，在这个区域。所以第三个支撑区间我们把它定义在834到841之间，那这个区域是强支撑。然后再接下来的支撑就是818，是7月28日这个 K 线的最低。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我们给出8月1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两个可能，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发生反转向上。如果股价发生反转向上，那它应该是一个高开盘，然后高开盘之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870，最高会到达904，收盘会收在897附近。那也就是第一个可能呢，我们认为股价会发生向上反转，然后站上这个892水平线来瓦解这个吊人线的威胁，为后续的上涨呢建立一个基础。但是呢，这样一个反转向上的可能呢，它是有一个条件，就是它是高开盘，高开盘就要站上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并且呢，在盘中股价是不能够跌破860的。满足了这两个条件，那么我们说股价就会发生反转向上。好，第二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下行。那如果是下行呢，股价应该是一个低开盘，或者说是一个跳空的低开盘，然后最高价会到达871，在这个位置，然后最低会到达835，
收盘会收在852附近。也就是股价虽然出现下行啊，它还是回到这个横盘的一个区域。但是呢，我们还要给出一个，在第二个可能呢，我们还要给出一个收盘价，就是在盘中如果股价跌破了我们说的这个强支撑的这个区域我们定义一下吧，就是如果跌破了20日均线值，也就是在834这个位置，那如果跌破834，股价呢可能最低会下探到818，然后呢收盘会收在825附近。那也就是说，第二个可能我们给出2个收盘的位置，如果股价在盘中不跌破837这个水平线，会收在852。如果跌破了837，或者说是20均线值，那股价收盘会收在825附近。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8月12日走势的分析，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